龙本身就不是一个纯电队啊，安东根本就打不出一个最大伤害。第二的话，我这个武器也是很拉胯，本来安东 A 级武器应该带那个旋转机嘛，这个武器不仅仅可以加一个电属性伤害，最重要是它这个副词条能量自动恢复。你知道放在后台那个安东不能恢复能量是有多痛苦吗？因为我没有抽到那个武器啊，我就只能是带这个了。第一呢，它又不自动恢复能量；第二呢，它又不加一个电属性伤害，哎，太难受了。我本来理想的状态下是用科雷达打击破，然后用安东去打爆发嘛，但实际情况下安东是必须先上场打一点能量的，就我在这里打个技能出来都最少要花费10秒钟啊，且几乎是没有任何伤害的。如果你想玩安东没有自动恢复能量的一个装备的话，是真的不要玩啊。第三，安东清理小怪起来的话也是十分的费劲，你说用技能清理吧很浪费能量，你说不用的话你这个伤害又很低，就我这套阵容清理小怪起来也是十分的麻烦。大家清理小怪的话就用主 Z 砍就行了嘛，而我不是，我要先去打破盾然后再打连携技啊，这个效率就非常的低了。我现在都感觉我这套阵容是一个笑话，我是真的瞎了眼，花了那么多资源去升级一个安东啊，导致我现在已经没有任何资源去拉其他角色了。就我目前的想法就是用露西换掉安东，第一他本身就被我升到30级了，然后我随便去挣一点那个升级的一个材料就可以了。第二的话，因为我有个 S 级的资源武器啊。第三就是听说露西的伤害也很高，还能补伤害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在线等真的很着急啊。